一个卡扣13万，新能源车小病大修是安全还是垄断？钱江晚报4月17日报道，20多万的新能源车，仅电池包外壳卡扣断裂就被索要13万换整包，最终推定全损。这不是意外，是制度垄断加设计霸权加保险错位制造的行业悲剧。表面是一体化密封，不可单独维修，实则是车企以安全为借口，把几元卡扣与电池包深度绑定，只换不修，垄断配件与定价。电池占车价近半，小故障逼出天价账单，已成行业潜规则。更讽刺的是，保险逻辑宁愿赔整车全损，也不支持局部维修。车主损失近万加装费，保险公司赔空车价，唯独车企稳赚不赔。2026年4月新规已明确，能修不换，禁止未经检测直接换整包，并强制开放维修技术与配件。但新规刚落地，执行仍有盲区。此时恰恰暴露售后垄断不除，新能源车就是买得起修不起的陷阱啊！对车主而言，不要只看续航与价格，必须问清电池维修方案、配件价格、拆解权限。监管更要严打以安全为名行垄断之实，别让绿色出行变成消费者的财富噩梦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汽车内容，欢迎点击上方搜索汽车销量排行榜，海量新车信息等着您。